contame, voi dove ti dicendo te lo vedo da te.我想，抛砖引玉哈，我们罗东镇妇女会，然后也是我们的这个爱心工作队呢，希望可以用这一点点的这个金额哈，大家集中起来的这一点点的金额哈，来帮助所有不管是第一线的防疫人员，或者是说没有受到关怀的这些边缘弱势户们哈，希望可以在这个疫情的期间当中，可以给大家一些温暖。那未来我们也会持续针对这样的一个弱势关怀，或者是说。公所有需要的地方哦，我们都能够全力来协助。那个镇长，只帮你。好，谢谢。易碎节，厂商的这个捐赠呢，我们也把这些东西送到了我们医护人员的手上，还有我们警消人员的手上，感谢他们哦，长期这一段时间疫情的这个严峻呢，给我们一些的这个。帮忙协助哈，所以呢，感谢他们的辛苦。那当然呢，除了我们的警消、我们的医疗人员以外呢，我们的这个公所的团队也很辛苦。啊，当然这是我们该做的，但是呢，我们很各界呢给我们很多的这个物资，包括我们防疫员这个妇女这个爱心工作队的这样的一个金额的这个捐赠。还有我们的口罩，还有我们的这个防护面罩，还有很多的这个食品的物资，这些都是很有心这个、我们的这个社会的人士呢给我们的一些物资。那当然对于这个爱心工作的这个现金的话，我们会买一些的这个物品给我们的这个一线的同仁，那还有一些的需要我们帮忙慰问的一些的这个比较弱势的团体的这些乡亲好朋友哈，所以呢，真的在这个机会呢，我要感谢所有哦，我们对于我们付出的这些社会的人士的哦，因为有大家的这个感念感谢，不管是我们的医疗团队、警消团队，还有我们的清洁同仁，还有在第一线的。我们的这个纾困的这个社会课的这个同仁，当然最近我们在施打疫苗的时候的这些护理人员，然后还有我们在帮忙发通知单的村里干事、里长们啊、领长们，他们的辛苦，这都是我们要感谢他们的啊。所以呢，我们会将这些物资呢，都会依照捐赠人的意思送到这些的同仁。这些帮助我们在抗疫的这个在第一线的这些人员上面，好，所以借这个机会要感谢我们的所有关心我们的这个团体跟我们的人士们。当然有一些有记名，有一些没有记名，但是呢，我们在这边呢一定要感谢他们给我们的一个付出，谢谢。我们也分享一下。